今天是我家做大酱的第12天了，没想到姜老奶偷偷的把电热毯给围上来。打开瞅瞅，看看今天有没有鼓大炮。看看吧。咦呀，没鼓啊！这不鼓俩大炮吗？哎呀妈呀，就鼓的俩炮！哎呦我天哪！你来细瞅瞅来，咋的呀？中间酱油是少了，还真的呀，比前几天酱油确实少了。中间有点忘记鼓了啊，酱油上边上去了。哎呀，红红的焦黄了是吧？嗯呐，这色一天比一天好是吧？我妈又来了。酱发没发呢？没发，我奶说她今天鼓俩大炮。你闻有酱香味儿了，你闻着没有闻着吗？也没有闻着啥味儿啊！哎呀妈呀，你这鼻子不好使啊！那不行，咱们还像去年使电热毯围上吗？要不你那第一呀？拉倒吧，我可不围那玩意儿。要不你那第一人撵过去了，我不围那人第一，你别整，我不围。去年我老姑不给你围上发了吗？去年我酱那么黑吗？他给我围发。今年我酱焦黄的，今儿早上都鼓泡裂味儿，你没看着啊？你都瞅着，围啥不围？都裂味儿了。那是啊，今儿早上都鼓俩大炮了，就俩裂味儿了都。是鼓那个发吗？咋不是呢？哎我的妈，你没瞅着你那是？奶，你这个酱劲儿怎么练的呀？怎么练的？这是酱劲，这不是酱劲。我说都实事儿了，50多年下大酱，这你们那硬说给你们那硬给我辨别说我酱的。我奶说的，她啥都第一，做饭也第一，这也第一。我炒菜不是咱都端炒菜端出高人品尝品尝。你最拿手的是啥菜呀？今儿做一个。哎呀，我炒啥菜都那么好吃，我烙饼你也不是没吃过。那我奶烙饼好吃吗？那真是头啊！哎，奶，今天我整个糖饼吃吧，奶。又想吃糖饼了？呐，不打了？不打了，今天打多少钱了？到明儿再打。好吧。天，没好天儿，你就光说。呀，奶，你这干啥去？啥也不干，你跟着我干啥呀？我看你拿啥玩意儿？我啥也没拿，你看我拿啥了？啥也没有。快回进屋去。这我奶好像拿一个电热毯去的。那阳光也有，这咋整？这多酱多能发呀！我去看看去。奶，你插上电呢？你说话呀？咋不说了呢？你干啥扯去干啥呀？我那什么，我这晒是电热毯潮了。你完我寻搭这嘎，我说这不也是晒吗？完你奶，你这天那什么呀？晒电热毯呢？刚那潮了就得发潮。哎呀妈呀！透透风就干了。不是你要使电热毯发大酱，你就发呗，你还找啥理由啊？发啥大酱？我今天大酱不用这就发，用2天你看就发。哎呦，这酱它都黄了酱，咋没电热毯呢？妈！我进屋给你接个插排，然后你就直接围上，就妥了。我这电了，我这电去了，我嘴都气瓢了。我这个酱缸嘛，不用围得发。哎呀，我知道。你瞧好，你看着去。我给你加把力。我这拿着晒，不用加这个力，非得电没用。没电热毯呢，跟谁削的？今天烙点糖饼吃，然后用的水是一半响边水，一半是凉水。这样式和出的面，烙出的饼才好吃呢。上面再给它抹点油，然后锁住面的水分啊。我给我妈买个小帽，看那小帽好不好看？哎呀妈，这大脸戴着帽子这么磕碜呢？不磕碜，挺好看的。哎呀妈，好像那个《西游记》里边那个叫什么偷袈裟的。妈，你糖饼里边还卷那个猪油啊？不是大鹅油，卷这个大鹅油吧，里边还酥还香。啊，原来如此。都给它粘到了，完了中间再撒点面。抹完油之后，然后给它卷起来，少加面嘛。我奶准备烙糖饼了啊！老将出马，一个定仨，是不是？那不咋，我烙汤也没比的。起锅烧油啊，烙糖饼了。看你一个个的小糖饼哈，丁了圆。一会儿你们就看见了啊，家人们，我奶烙糖饼那是相当哈，哇塞，这糖饼都鼓起来了呢，鼓起来好，鼓起来好是吧？一点糖都没漏。糖饼出锅了啊，家人们，看看，最后一个，这小饼不错，还烙几张油饼啊？
你看这4张烙油饼，最后一锅啊，家人们，最后一锅是油饼啊，油饼摞起来了，呀，我就出锅了，出锅了，出锅了，咦，够着人了。哇，太香了！真的，家人们，觉得我奶烙饼有一套啊，在评论区打个好吃。烙饼是没说的了，就这张酥脆的，是吧？这油饼啊，你吃过吗？我吃这个。那张瞅着还挺酥脆。我也来一张油饼，先尝尝啊。哎呀，挺大呀。是不好？有点绝了。稠吧？瞅吧，瞅。确实挺好吃。你奶烙饼相当霸道了。咱们这火候找的最好。这张真酥。你那搁那个大鹅油搁的，有可能是我中间捡那个大鹅油了。